好想你在人群的缝隙，你听见吗？这一句喜欢你追得上你背影吗？那些大喊过的名字，没完成的约定，全都藏在心底开出寂寞的花。你好吗？为什么长大就要走散啊？所有人不是为了让你缺席，好想沿着回忆狂奔向你。昨日的晴空，随少年回首，消失在人海之中。联盟徐子蔚，加油！徐子蔚，别，真的，加油，加油！相信我，相信我，加油，加油！我更倾向于就是站在那里，从头把这歌顺到尾。你们觉得子蔚面对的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是不是都想让我创搞创新啊，搞突破啊，搞突破。You know, since you are more ballad singer and you stay in place, so that it would give us a little bit more emotion through the performance and not just the song. 你很容易把这三个舞台变成听众听完之后是一个印象的舞台。只有那个风格的话，你又不是在那个方面的最佼佼者，其实你可以不同风格都对，就是你去尝试你未知的领域。老师们觉得哦，你之前有慢冷，你这次又唱了风筝什么什么，但是你每一次东西都一样。但是我实际的感觉是，我心里觉得就是我自己那个最原本的东西，我感觉我还没有给到你。你觉得前几场你已经在突破了是吗？每一次对我来说都是突破，就是我很直接的跟你讲，在我看来你前面的几场一样，就是两场之后。我不会去选择突破什么什么，去玩一些冒险的，因为冒险的结果不一定是好。这一次不光要为自己负责，要为团队负责，所以我们要发挥出最大价值。我觉得我最真诚的觉得他是我们这儿唱的最好的男生。他们都觉得哎，我觉得你是这里唱最好的。那既然我们有这种认知，那我们就直接跟他们拼一拼 vocal。教了一首挺难的歌上去，不能那么唱。想练好这首歌，然后我觉得目前为止对我来说，又出现了全新的压力，全新的压力。你看紫薇的表情跟那个，你知道就这个表情跟那个表情包，你知道吗？你看过那个表情包？他竟然还穿着熊猫，你知道吗？怎么打鸣了呢？你还是把这个熊猫衣服再给它挂上。哪个？我来 cosplay。我们组的目标是为了让徐子薇黑眼圈慢慢消失。现在编曲出来了吗？编出来，但是还要再加一些和声。哎，我们组所有人都在录音棚，今天晚上就是录音棚，给你录那个合唱。哎呀，行，我唱。你跟我一起唱，你别管，我唱泥巴啊，可以。所有人都给你铺这个，叫张玉子给你，我唱，都得来。干嘛？怎么说？不，哎，可以，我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出发。OK， 我来了，我送来。你现在在哪里？跟我多远距离？
他们给我录和声这个事情真的是让我感深刻的感受到 OK 我不是一个人，我的团队在支持我，有硬压，有硬压我们会被撞的。虽然我是里边那个年纪最大的，但是我跟孩子们能玩到一起去，我觉得跟年轻人在一起少很多弯弯绕的东西。我们是无人要淘汰，无人要淘汰，无人要淘汰。桃园三结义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死。没必要，没必要，啊，只求一直不会死。中间是玉。玉皇大帝，在这能几点？你得中间，我们是一个三角形。这挺好，这挺疯的。就是你一个人出来奋斗的时候，还能感受到这种很纯粹的友谊，是很不容易的一个事情。一起。他们的存在呢，让我这个进过社会几年的人，找到了一些很单纯纯粹的感觉。至少，我获得了一些开心，少了一些压力。终于把焦虑化解了一些。嗯，感觉再练两天，到时候上台能稳住啊，能稳住。好，我们是无人摇淘汰。哎，老师们好，我是无人摇淘汰组合的徐子蔚。哎呦，好帅啊！我要非常特别的感谢一下我们无人摇淘汰联盟。我要想说，今年我26岁了，非常感谢你们在这里能够让我不那么孤独。谢谢，这首歌送给你们。上来搞这种，我已经开始想，我已经开始想。挑战者徐子蔚，昨日清空，舞台开启。哇！好听，好听，感谢，是他唱过这首歌。这么多歌里面最好的一次，他今天是他控制的最好最好的一次，气息控制好，情感输出正确。实力我觉得不多说了，对我来说，因为我觉得很就很能打了，已经就其他我觉得也没什么，就这么能唱的。谢谢，哇，谢谢你啊，谢谢，谢谢。可能之前听他唱一些歌，我都是听到徐子蔚和徐子蔚的故事，但是这首歌里我听到徐子蔚和我们无人摇淘汰的故事，就那一个瞬间，你就觉得我的朋友好好厉害，真的，有点卸妆。他真的少年感好强，但是我们包包这次没有了少年感，我们有了帅气。于是。谢谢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